我这个路感不好，因为太亮了，然后手机会自动变暗。现在是上汽水的。哦，真的、体温又说什么要录？要录啊？没有。要录，然后不上。前面很长。我们的。来摆了。我叫。所以刚是讲打他脸。打他脸，然后没有犯规。没有怎样？没有犯规。正常要吗？他已经拍到他脸。你说那个人打到他脸？好像是。然后球也打到他脸。怎么有点好笑？前面。多久？我们应该让陈俊上场的，因为大家就不知道他在打什么，然后就赢了。好球！你干嘛？你脚臭这样。陈俊，我先给陈俊打。没有事啊，你先换陈俊。不行，我们这样防守太差了，还要再换一个上来。打一下嘛。中间塔，中间的强度太低了，进来没有。陈俊，最后就交给你了，乱打一波。好，最后3分钟先发再回来好了。现在先再打一下。陈俊，你跟我守旁边。他们有几个点？7号、3、4号，这两个球都会走。闪！你的。哎，不要都是重点。陈俊。我的。不要退！第一点，当他们撞我都直接推他，我一直推。用力推啊！不然你会一直被打，他就一直打你，他觉得你很软，他就一直打你。然后他们中途。那你跟他讲说凶一点。我刚讲了。哎，陈俊。不要。有看到了。他的胸是在哪？不要激动，不要激动。接好了。跟他偷推我一下。哎，回防，快点！
对，就平。正确，出半平。很扯，那球是他摸的吧？然后我就是超发现他那边在哪？你看我没换谁？停位！哎，换人！停位！撞线是我教的。都打。上来！他们打太不凶了，凶的话他们打。掉！哎！好，交了。差点！对，现在不要退，不要退！下。成绩。其实我们可以多暂停。其实你刚刚漏掉，他们球到另外一只大脚的时候，你要到最下面沉底，你那边就会放掉，你知道吗？你要往下。他们球到另外一边45度角，你就要往下到篮筐下面，知道吗？然后我再剩4分钟，然后那边拉上，教你。那快收线，不跟他们打这种。我刚刚都防住哎，我看都不引动他哎。那我打，你要打吗？赶快一直捶他，一直捶他。我有没看他抢球？你打架怎么打，你就怎么上去打就对了。反正你有5次犯规的机会，可以把他打到流血。哎，你有5次犯规的机会，记得把他打到流血再回来。哎，他上去手2、3就好。哎，好，照篮板啊。生气了，就是要生气，好，可以上去了。好。他被换下来了，干嘛？就是要他上去，上去揍人。去！第一个。他挺危险的。好，陈俊，我会教你上去表现一下。头打开。给好！雨晴好对吧？不用1块钱打。但你跟雨晴换，叫他上去打人，不是打球。哎，下来！不要打！陈俊加油！应该讲什么？如果大洞换篮板，他就是说，我靠，不收到。他刚卡位膝盖，然后我就。
这个是下意识不爽，然后我就直接滑下去，然后直接拉裤子那边，他应该喷血，我直接被拉，没关系，我刚才也没说，他这样站，他推我，我不是帽底吗？然后推我一下，所以我直接站住了，然后接球。陈俊，八卦。我们现在打不赢了，我没有围巾，我没有围巾。没有，在台湾，在美国超热色，美国超热色。